行政院主计处公布了一个新的数字，这个经济成长率啊，我们刚刚才看到有的人住在豪宅，经济成长率今年大幅上修到了8.24%，创下了近21年来的新高。而这个家庭收支的贫富差距也高达了8.22倍，同样也创下了史上的新高。倒是家庭啊，个人可支配所得创下了新低。而现在台湾的富人呢，仅次于新加坡跟香港。你到底觉得自己有没有钱可以花？在台北信义区，这里的建案一栋一栋接着盖，平均房价一坪都要150万元起跳，显示出金字塔顶端的内需市场很热。但是同样在台北市，才隔几条街就可以看到101的后方，信义区里面照样有低收入户。豪宅内需热，带领薪水阶级的照样买不起房子。不过主计处却宣布 GDP 经济成长率从6.14%的预估值上升到8.24%，创下21年来新高。但是民众所得差距同样也可能创下新高，从10年前6.57%到去年8.22%，一样是数字八，但是一个是喜讯，一个却是隐忧。变坏了，变好？怎么说？大家嘛，做个咁样的购物，我讲变好。我是算讲，我是好人听的啦。差不多都是一样啦，没什么感觉。系啊，我的就是我的迄款算讲，阮这是食过啊。是薪水2万1啊。在信义区豪宅外做打扫工作已经10几年的张妈妈，薪水2万1几乎没有变过。她说：“经济好不好，真的没什么感觉。台北市区里照样有街友到处在乞讨。”穷的人好像越穷，有钱的人则是变得更有钱。一个台湾，两个世界。中央新闻，余若曦上映台北采访报道。